我家祖父为妻早，条条担子向跑，从十七岁到月上梢，同月亮婆婆最相好，送来一根沙坡吊，东上西上是上不牢，上那河墙槟榔刚刚好，一把河墙随身抱，河墙拖来没一几宽，一碗青丝变糯饭，河墙拖来没一几熟，一碗萝卜为别扭，河墙拖来没一几豆，一碗青丝变碗粥，河墙拖来一几餐，餐着半对你饲养。河哈江垃圾喇叭响，早起早早肚上，王孙你吹拂孙长，天魔螺丝吹两样，萝卜与那行菜缸加一杯没千张，河墙拖来炒一炒，一上一世气不了，气不了。我把河墙四上扫，会在草风去过报，通天婚事落千吊，落千吊通天我发马吊，陪侬一扎金丝毛，通天死去3000吊，侬陪我个娑婆你吹调，6000吊通天侬发好骚，3000吊通天拖来早，凡事谦虚到罢了，侬3000吊通天发来早，我带侬到中家祠堂去跑一跑，山里说叫来一道道，清早做账太公丈夫高，我要侬辣众人面前来看到，我在告发侬这女头脑，推什么硬是金丝毛，关上门来做钢烤，说得大家心火冒，关着侬这奇瓜雕，侬只好一里盐加把饭套，夜里只是在破庙，东南西北四四飘，不能拖塔路，侬个是在